真的，我觉得您太客气，于老师太棒了。怎么就太棒？我已经想不出来用什么词汇来形容你了，就这么好吗？你学法语不学？不学，不学。服务员是很忙的。行了，你这吃早点的学生不学啊？啊，好，嗯，我很喜欢于老师，谢谢您。这个人伟大之极啊！怎么伟大了？他竟然连洗头房都没有去过，这就伟大了。20年前，洗头房是喜闻乐见的群众活动场所。谁在那儿啊？很多相声同行都爱到那个地方去采风。采风？对，洗头房现在都没有了，早就取缔了。一个不大的小房间，嗯，点着一个粉色的灯，哦，里边坐着一个大姐姐，嗯，她说她是美容美发的。哼，你把这个房子拆了，连一把梳子都找不着。啊，人家不用那工具啊，就这个地方，啊。于老师没去过，他都不知道是干嘛的。对了，就单纯，他从这儿走，他能走过去，不知道吗？非得这大姐敲窗户喊他。哦，动动动，嗯，玩会儿嘛。嚯，好家伙，谁玩谁呀、啊？这个，怎么这么粗的声啊？这个单纯啊啊，他打人吓他一跳呢。啊、哦、嗯啊，多少钱？别问价了。我不进去，我还问什么价儿啊？我认识的说相声的人里面、啊、有2个人没有去过这个地方。哟，除了我还谁呀、啊？那个人叫孙越。哦，就捧哏那岳云鹏，捧哏那给岳云鹏捧哏那大胖子。对，400斤将近。对，他没有去过，他也是单纯进不去。嗨，门太窄。他让那个大姐出来，大姐不出去。怎么？大姐说我们这行没有露天作业的。废话。什么叫露天作业呀、啊？玩笑说玩笑，于老师确实是这份儿。那是您捧我。每当出门演出，其实我都有点怕他。您怕我什么呀？就是他这照顾人，照顾的让你心里过意不去。你瞧，关系好吗？我们在后台，我这一换衣服，鞋脱了，袜子一脱，嗯，他第一时间就把你袜子抢走。我抢袜子干嘛呀？他给我洗袜子。我哎呀，洗袜子！我说不行，这这么大岁数，哪能让人家洗袜子呢？嗯，你跟他一抢，他就急了。怎么急？咵，把你的袜子就塞嘴里了。对，塞嘴里。我贱呢，我说。哎呀，你咱不敢再弄，不合适了。那是一会儿咽了。那是啊，有时候到酒店房间，他也来找，啊、有没洗的袜子。哦。还有没洗的内裤。哎呀。嚯！要看见裤衩更开心了。嗯，要抢。哎，我这好，我看热了，我啊，高兴拿走洗去啊，咱也不敢拦他呀，啊，你这抢他就翻脸了，啊，塞嘴里了，那是啊、嗯，经常这样，嗯，有时候连着几天没来得及洗，哦，发现3条裤衩，哎呦，于老师高兴拿走洗去了啊，当然了，岁数大了，有时候送回来的时候就忘了，怎么叫忘了？拿走3条，送回来2条，我咽了一条。不是您这怎么就送2条？什么叫咽了啊？啊，记错了，哦，乱了。他以为那条是他的，他留下了。哦，留下他还穿上了。你看，回家一脱衣服，他媳妇乐了。啊，你怎么穿德纲的裤衩啊？哎，这什么人呢？您这是？你们不要往歪处想。这还不往歪处想？你们有时候经常看见我在台上说到。谦儿嫂如何如何、啊、你们以为我一提他媳妇儿我就是那么开心吗？啊，你就是这么开心。这就你就往歪处想吧。你就不是您倒说正了啊。老嫂比母，小叔子是儿啊。哎，这句话就对。我很尊敬嫂夫人。应该的。他俩人青梅木马啊。木马、嗯、青梅竹马。竹马对啊、哦、俩人感情非常之好。他们有基础。这俩人疼我疼得都过分了。都疼你、啊、有时候你给我忙一天刚回家啊，谦儿哥做好饭了让我去吃饭去啊，请你给我打电话。嗯，德刚、哎哎、滚。这干嘛呀？挂了。这怎么意思？那一会儿又打进来了。哦，兄弟、哦、滚。老这样、嗯、吃饭来滚。我还爱说。哎，又一会儿他媳妇给我打电话来了。嗯、啊、你要死啊。嗯、啊、吃饭来快点啊。哦哦，来了。嘿，
怎么他一叫就这么痛快呀、啊？嫂子叫我，我得去呀、啊。哦，洗澡，换换衣裳，喷点香水，干干净净的。干嘛去？这是嫂子叫我吃饭。啊、哦，哎，于谦的家，你这就到了，伸手敲门啊。嗯，啪啪啪。哎，这是敲门的吗？这个啪啪啪。你等会儿吧。行了，啪呀。行了，啪什么啪呀？怎么了？这不声不对，你摁电铃不就完了吗？哦，有门铃啊。对呀、啊。啪啪啪。嗨，什么缺德门铃啊？这是。啪啪，这太好了，哪儿买的？不好意思，赶紧开门进去。门一开，嫂夫人出现了。啊，嫂子穿一超短裙啊。你什么场合穿超短裙？在家里边，又何况不那么短。啊、哦，到哪儿啊？锁骨。哎，锁骨，那不是超短裙，那是假领子，那是。上头这个边儿在锁骨的上头啊，我问下边在锁骨的下头。哎呀，还是那么长，那到这儿到这儿啊，这差不多。这赶紧进来了，嗯，让我坐那儿，坐吧。一桌子菜，嗯，我坐当中，嗯，哎，你媳妇坐我边上，哦，我很感慨，怎么这边短一个印度的妇女？这行了，要送完货回去了啊。我们俩坐这儿开始吃饭，嗯，于老师打厨房探出头来看我，哦。你先等会儿，你先等会儿，我这是要现行啊，是怎么着我？啊，撩开这厨房这门帘儿啊！我撩门帘儿，我耍什么脖子呀？拿着炒勺呢，我怎么全乎的？我这是，哎，看我哎！哦，嫂子来吃饭，吃吧，吃豆腐啊？啊，什么吃豆腐啊？你看有一个那个小葱拌豆腐嘛，就说吃不就完了？吃豆腐啊，嗯，你吃这个，这是什么呀？金华火腿，啊，这就喝酒的。嫂子，这什么菜？不认识，傻呀。嗯，有一腿。你们俩这关系非搁明面上说吗？这个，你避讳避讳不行吗？我们这吃饭啊。啊。哎呀，谦儿一直忙活到八点，这才完，这才完事儿，出来摘了围裙。嗯。要做还没做。这干嘛？嫂子端过一杯凉啤酒来。呵，快喝了它。你看看，谦儿喝了，就爱喝这个。嫂子高兴了。嗯。我想喝豆汁儿。哦，你给我买豆汁儿去。喝豆汁儿，豆汁儿只有北京南城有卖的，这很小众，是用绿豆粉的下脚料做的。嗯，北京郊区都没有人喝。嗯，很传统的一个东西啊、嗯，在北京的南城。对，他们家是住在北京的北头，这个大吊脚，他房后头就是张家口。嚯，太远了这个。嫂子说我想喝豆汁儿啊，你去给我买吧。哦，然后你不要开车去，我因为你喝酒了。你看这个编排的哈，啊，谦儿哥说你放心，怎么着？你们俩好好吃饭，不要管我。哦，谦儿哥拿过自己那墨绿色的帽子，上衣是芹菜色的，嗯，裤子是韭菜色的，全是绿的，鞋是翡翠的。嚯、哦！推过这辆美国的自行车，什么牌子 ？Green 啊，还是绿的呀？一道绿光直奔南城。好家伙，窜出去了！我这是家里就剩下我跟嫂夫人吃饭。嫂夫人说：“灯太亮，把灯弄暗一点。”嗯，还挺讲情调、嗯。是，哎，我给你包点饺子吃吧。哦，还包饺子呢？一句老话，你听说过没有？什么老话？好吃啊、嗯、不如饺子。哦，好玩啊啊不如包饺子。没有这么开玩笑的。于老师到南城买豆汁儿，还真买去了。买完回来已经夜里十一点半了。那大吊脚吗？我跟嫂子都喝多了。是啊啊，谦儿还喊我们，哦，醒醒醒醒，怎么都睡了、哎、醒醒起来起来，哪儿啊？嫂子才坐起来。嗯，我又想吃天津的煎饼果子了。嚯、哦、你开车去吧。废话，我上天津还骑自行车去。于谦儿开车奔天津啊。你想啊，煎饼果子是早点啊。哦，到天津还得等着，等早晨出摊买完了再回来、嗯、到北京中午十二点。你瞧瞧，把我急的，怎么还不回来呀？你还急？我得回家呀！啊，你早该回家了，你这。我们好的就不行了，这两家。哦，像一家人一样。就是一家人了。只要是有点什么事儿，谦儿哥一定会求到我。
我还求你。他出去给人拍戏去啊，嫂子发微信，累不累啊，休息的怎么样啊，问我。他给了媳妇儿回微信，当然他想的是太累了，我才睡了3个小时、啊、就是这样。这词组有联想，怎么说，小时改成小姐了。哎啊，他媳妇一看太累了，我才睡了3个小姐。嚯、哦，那是够累的。那回去能不打架吗？啊，把这媳妇气的，是上门口跪着去，真得罚跪。开开门，于老师在门口跪着啊，给我打电话。哦，德刚，嗯，滚！这跟我没别的，你这兄弟，滚！好家伙，一会儿他媳妇给我打电话了啊，我这就来，滚！哪儿去？听两声，您就这就来。赶紧来吧，到门口一瞧，啊，于老师在门口跪着，还没起来呢。怎么了？哦，哎，发微信发错了。嗯，你嫂子急了啊，罚我在这跪着。你看，你给讲个情去，说说，不叫事儿。哦，低头。对你迈过去啊，我这我一进屋，于老师在外边把门关好。哦，跪在这儿。你瞧，服务到位吗？你我这放风你怎么话这叫、嗯、我是晚上7点多来的。哦，一直劝到转天上午10点半。嚯、哦、这通劝那、啊、是啊、嗯、这一出来行了，一天云才散，没事了。那是啊。嗯、哦、我说谦儿，咱可说好了，嗯，你们要老这样过日子我可活不了了。谁愿你来了是吧、啊、你要听我的，你们俩人呢要个孩子吧。这话倒对。谦儿乐了啊，受累吧。我给你倒什么辛苦，我们要孩子给你倒什么辛苦，出这么一个好主意啊。哦，哎，打这儿起两口子要孩子。嗯，嫂子怀孕了。哦，我走到街上我都觉得替她高兴。这老有你事儿啊，这里好多熟人看见我啊，哎，德刚这状态怎么那么高兴，这跟要当爸爸了似的。嗯，什么朋友这么缺德呀、啊、这是眼瞅着就快生了啊。我跟于谦带着他媳妇儿做产检去。怎么老有你啊，这里头医院那大夫是咱朋友啊。哦，你的关系。哎，我们仨人在这等着。啊，他媳妇在这儿，他在那头，我在这儿。哦，大夫拿着这片子。嗯，看看片子，看看于谦。哦，看看片子，看看于谦。嗯，于老师怎么着，这孩子不是你的，这都能看出来。我冷汗都下来了。你跟着掺和着。哇，冷汗啊。啊，他媳妇咕噔就跪下了。哎呦，谦儿，对不起。怎么着，谦儿怎么了？哎，傻小子，我还没明白呢，是发生了些什么？行了，大夫把这片子啪就扔桌子上了。哎呦，又拿起一张来啊，这张才是你们的。哎嗨，没有这么大喘气的。10月怀胎，1朝分娩就生了，生一孩子叫郭小宝。哎，郭小宝、啊、姓于，于小宝。哎，对，这就看出咱的为人来了啊，做好事不留名。哎呀，我给这孩子起个姓儿，没听说过啊，有起姓儿。孩子3岁送到英国念书，后来回来他爸爸才全能连得上。那是，所以你要听我说相声，你必须从开场来了，你不能动啊。是啊，要不人都乐，你不知因为什么。好，那个跟这不挨着，本身就不挨着。哎，不挨着没有啊。但是于老师爱这个儿子爱的就跟亲生的是一样。废话啊，就是亲生的，他这么认为，我特别开心，你知道吗？你呀、啊，你知道多省钱了啊！完了，反正是每隔半个小时，嗯，于老师就要跟儿子通个电话，就响了吗？喂，嗯，儿子，你猜猜我是谁？你瞧，天天这样，老猜。哎，每半个小时必须打电话。嗯嗯，前些日子外地演出，于老师出事儿了、啊。出什么事儿？因为他上洗手间啊。于老师有一特点，怎么不会坐马桶？对呀、啊，我平房住惯了，必须要蹲在马桶上，就这姿势，拿着手机，多难受！一晃悠，夸手机掉马桶里了。哟，哎，刚要去捞，来一微信，嗡、掉下去了。这嗨，这寸劲儿的！哎呀，打厕所出来，哭得不行了啊！我跟我儿子失去联系了啊！我再也不能跟他说，你猜猜我是谁了？嗨，老于家断子绝孙了。什么叫断子绝孙了？所有人都劝啊，哎呀，后台人劝于老师别着急，别拦着我。哎呀，我跟我儿子联系不上，我手机丢了。就这么闹啊！我也劝他，你别难过，啊、我手机丢了。啊，你再买一个去。好的。哎，完了，
这不挺好劝的吗？这不是买来手机高兴了，给儿子打电话。嗯、啊，喂，你猜猜我是谁？还猜？儿子说你是谁呀、啊？哟，你看看，这才多一会儿功夫，他已经忘记我了啊！我给你提个醒吧。说晚上妈妈和谁睡觉啊？啊，王叔叔，我去你的！后来啊，这个行了，好家伙，还上下本的呢！您这，哎，信着说这能说好几天啊！啊，感谢南宁的父老乡亲，真捧！大天热的啊，坐在这儿听我们这儿瞎说瞎唱的啊，能力一般，水平有限。是中国相声界比郭德纲强的，比德云社强有的是。你就说有会死啊！你们不要给我得罪人了啊！你看这孩子，要不说小孩演干净呢，童言无忌啊。嗯，谢谢吧，谢谢吧。希望这个行业更好，啊，这个这行我们也干了快半辈子了。啊，于老师也是土埋到眉毛的人了。对，都到眉毛了，埋过了。您这个土埋什么？土埋半截儿。土埋半截的人了。对，人是反着埋的。还不如过眉毛呢，您这个挺好啊。每天一说相声是我最快乐的时候，就是啊，尤其看见什么于老师啊、高峰啊、侯震呐、啊，嗯，我们这哥几个我很开心，就平辈的，包括高峰，这都是我们一块长起来的，这我发小啊，嗯，高老师，老高在呢，来来来来，嗯，来，咱们一块儿聊会儿，哎，太好了。说相声的高峰是我，相声说得好啊，您客气，尤其这个名气很大，哎呦，没有，简直就是如驴贯耳，如驴啊，怎么说，什么字眼，怎么说，如雷贯耳，云雷贯耳、哦、像张云雷似的，这样如雷贯耳，双峰贯耳啊、哎、没有，什么都会，拿刀作斧，哎，您别口碎大师啊，就是如雷贯耳，如雷贯耳、啊、咱可达不到，皓月当空，哎呀，名驰宇宙，呵，晃动乾坤，哎呦，九响玉会尊严，嗯，乃我是终不得暇，哦，今日一见高先生尊容，真乃是三生有幸，倒霉德行，嗨、我让你夸我来了，我看见你可开心了，哎呀，是吗？为什么高老师相声说得好？原因是呢，有一个好师娘，哎啊，嗨、提不着我师娘啊，三人行必有我师娘。行行，我师娘是寡妇，你提到、哦、那行那行啊，有个好师傅，有一好师傅，哎，他师傅是一个著名的相声爱好者，爱好者呀，大嫖友啊，没听说过、啊、大嫖友、啊、我师傅是观众是吧？啊、哦，我师傅是艺术家，老艺术家，哎，老前辈，师傅是中国相声界著名相声表演艺术家，对，王小二先生，谢谢。哎，等会儿，这王小二，您听这名字像艺术家吗？怎么了？王小二干什么？王小几？我师傅没有王小几，王小几，王小乙啊，王小乙，我师傅叫范振玉先生，犯了罪，镇压在监狱。嗨，您别瞎给扩充了。怎么着？就是范振玉先生，当年有高英培、范振玉，哎，黄金搭档，相声界的两位前辈。对，他师傅去世，嗯啊，那是老前辈。去世的时候是八十几，81岁，81岁高龄去世。哎，对对，据说走的时候很安详。是以高峰为首的徒弟们围在师傅病床一周，哎，应该到场。师傅很慈祥地看看徒弟们，嗯，你们可不可以不要笑得那么开心？哎、啊，什么徒弟，这都乐出来了啊！我希望我为大家说相声这一辈子带来的快乐，让你们永远记得住。哎，对啊，也希望你们能够笑着看我走。哎，怕老头害怕。老头说完之后，哎呦！这好家伙、哎、他有这体力他死不了啊，他死了，嗯，死了，徒弟们吓一跳，哟嚯嚯嚯，哎，真好，这要跟老头打架、哎、都有身上去、啊、到发送的那天在八宝山曲八宝山、哎、八宝山殡仪馆，哎，对，我看老头死我们团了啊、嗯、送到殡仪馆告别仪式的时候，哎啊，老头在当间躺着，那可不吗，那俩都是各种鲜花、啊、对，鲜花呀，青菜什么都摆好，还有青菜，还带着菜来呢，有一车，有一小车，哎，对对，老头躺在车上，殡仪车嘛，躺车上，哎，躺好了都好，徒弟们都围着，高峰提议，嗯，师父说了要快乐，所以咱们不要哭，嗯嗯，用掌声和笑声送老人家最后一程，这缺德主意，啊，徒弟们预备，啊，
大伙儿都鼓掌，都跟着乐。哎呀，有俩徒弟乐了，都背过气去了。呵，太开心了，这高兴啊！有几个徒弟冲着老头儿，还比，有冲死人这样。还有俩徒弟，来来来来来来来，保留节目，太好了，保留节目啊！不能不能，下回下回死的时候再说了。对对，没这么些徒弟，你们是没拍着。什么徒弟？大伙儿都很开心，嗯，就鼓着掌笑啊，呵，完事也没有要那个很悲伤的音乐，哎呀，徒弟们跟着一块唱歌，唱什么？唱歌，高峰带着，打起鼓来，徒弟们咚不隆咚一咚咚，他这儿唱敲起锣耶，徒弟们团个铃团铃铃团，推着小车来送货呀，火葬场的工作人员一看，哦，到我们了，推着车走，呵，好嘛，不提醒他还忘了。给火葬场看门的赵大爷说了，嗯，干了半辈子了，没见过死了那么开心的。是啊，人瞧都新鲜。看来是该死了，这是啊，没有这么回事。很好，哎，老先生离开了我们，故去了。但是呢，把高峰留给了我们，嗯啊，就是说相声啊，这是你师父留给我们的非物质文化遗产。嗨，不像话。所以高峰老师唱两句吧。哎啊，怎么样？不了对，他知道我师父擅长唱，嗯，是吧？那我继承师父遗志，我给唱两句。哎，你这样，你听我的啊？什么呀？因为这个，他们师兄弟从他师父角度出发，他们这一支对都是善于唱，没错。因为他师父呢，原籍是河北荣成县，哎，河北荣成，他家里挺有钱的，算是一个小地主，哎，所以他能唱。哎，这个这都挨着吗？这都啊。高老师现代戏唱得好，现代京剧，现代京剧要学那泰山顶上一轻松，我就爱唱这个。高老师来点福轻松，好吧？没问题。我开始了啊！你看你等会儿啊，怎么唱怎么唱？我唱头了，您接后边的尾巴，咱俩一块儿唱，显得那么高。那我对您有个要求，你说说。您起调的时候稍微高一点哦，要不我唱不痛快。呵，是不是？您说。那来高的啊！哎，越高越好。要学那泰山顶上一轻松，就是这个词儿。要等一会儿，等一会儿。您这人哪儿都好，就是不听劝。哦，为什么？我让您起高一点啊！哦，你起这么低，我后边唱不痛快。好嘞，好嘞。哎，稍微高一点。再高点。你舍不得唱是不是？哎，呵，高老师，您高老师，我拦您一句啊。啊，这调差不多了。哦啊，您别看前面他这要学那，这是低的啊，是后边高的是翻八度，到您那儿就得上去。那个，跟你有关系吗？我这不是提醒你吗？你。就你们这瞎逞能的，你真是的！我逞什么能？对不对？他唱前头，我接后头，这里没有于谦什么事？是我唱不上去，对不对？你好容易来一趟南宁，今天我让你啊，小刀拉屁股，怎么讲？开开眼儿啊！我这碰不上好人了，我老高，哎哎，下刀的时候看一看是不是我的裤衩儿？嗨，行了，别跟着起哄了，起高点，越高越好。一摇，再高点。要再涨一调，要嗨，要他怎么了？谁踩你肾了？是的，你这话说的又响又不臭啊！哦，我放屁呢是吧？我懂这个，就差不多这个啊！哎，就越高越好。要哎，行，要可以了，这回行。学哪？泰山顶上，呵，哎，给气的啊！你看是都懂京剧的窝子，对，没错，对，京剧秦腔都这儿发源的。哎，对，好，多忙啊，该我了啊。一轻松，谁跟你握手了？要脸不要脸跟人握手呢？这人不你先伸的手吗？我伸手就拦您，怎么了？别唱了，哪儿不好啊？哪儿好啊？你这唱多卖力气，卖力气管什么？您这都是这大便干燥的腔啊！是，这怎么了？您这个就这路语言，您不唱的不挺好的吗？你好什么？一点都没听见、啊，不认真听你，咱白唱了啊！人家都没听见，什么？他没听见啊？他没听见，大点声。耳朵都震聋了，你看咱这三调门太高了，哎，这都真的假的？你们俩这都是？我们再来一个，好、太好了。嗯，穿林海，跨雪原，气冲霄汉。这回认真听啊！哇，这保持林海，嗯，跨雪，呜，哪儿来？完了是吧？来人啊！注意啊！听着呢。霄汉，
谢谢。哎，对，哪儿啊？我指什么呀？这回好不好？好什么呀？嗓子溜开了啊，好不好？您给指点指点。你还非让我评论一下？我们挺尊重您的啊。反正这么说吧，啊，有一个网络词汇形容您的艺术比较恰当啊。怎么说呀？那个蛋疼啊。嗯，完了，咱别聊了。您哪儿的事儿呢？你是不是下刀的时候下歪了？我是倒是没戴眼镜。你看我这是乱七八糟。高老师，我们再唱一个。我还上瘾了。再来一个啊！再来一个。来吧，哎，来，什么戏？您这这什么戏？早点说呀，我忘了。你再唱一个，我给你编一个啊，可以。《红灯记》哦，狱警传四郎好，我迈步出监，出监是我的。来吧，就听这个。哎，这回彻底没声了。那个，有吗？有，好鞋，好鞋，鞋鞋不错，42号。您穿着大，我穿41的，怎么样？啊，怎么样？非让我说呀？你看看，大伙儿都挺欢迎的，怎么样？哼，哎，这么说吧，啊，您这艺术反正是，这儿要搁一馒头，狗都能唱。等我给你拿馒头去啊！哎，回来，回来，回来，唱完了才拿馒头，你这叫轻视艺术？哪儿有艺术？哪儿有艺术？这个一般人来不了。谁都能唱，你能来吗？这废话，谁都能唱，我怎么不能来、啊、那太好了，大伙儿鼓掌、啊、让他来这个。行，你过去，我过来。吴老师，你看你这杠抬什么劲呢？你说高了上不上去，不出声谁来不了、啊、不出声啊。于老师准备好了吗？哟，您这玩意儿还用准备啊？什么态度？喊喊嗓子吧。喊呢。还行，哎，裤衩味儿的，没听说过。好、啊，哦，再高一点。哎，你不听劝，这这，尽你所能吧。哎呀，我们要开始了，来吧。西进公之刀令箭，不由得本宫喜新鲜，站立宫啊。Please, it's your turn. 阿里嘎达哥的马斯，他把这道谢来了啊！快唱啊！来整啊！杀啊！切啊！切是一对啊！弄死他！不是谁都行吗？啊！太缺德了！你们这哪点缺哪缺德了？不是太可气啊！你们以为我真唱不上去呢？是吗？哦。哎，怎么样？我就是真唱不上去。哎呀呀呀呀呀呀！这不是搁一馒头狗都能唱吗？可能是没有馒头的原因，是这意思吗？废话，谁不艺术？这叫缺德。哪点缺德了？本身这段调门就高，是不矮、啊、低的时候还往这么高了唱、啊，那真正高的时候谁都唱不上去。我可以试试。你瞧，好行的，你能唱，你唱，你唱前面，啊、我给你接后头。我起调门、啊，来，高点起啊！我，你听我好吧，来吧。啊还没唱呢，有什么可好？差点给逮回去。听着吧，这高腔啊！哎，来来，一见公主到灵间，不由着本宫喜新鲜，站立宫啊门，真好。捧我干嘛？哎，捧我干嘛？你是不是喝过兴奋剂？嗨，没有，你唱吧。宫里上过班啊？接我这个吧。再来一遍。站立宫啊门，叫小凡。今天来这儿演出的是德云社的部分演员，哎，把他们都叫上来，我们再认识一下，好吧？好。我们打那边开始，头一个高峰高老板，我的爱徒啊，栾云平。那旁边这个也是我徒弟，也是我干儿子李鹤东，这是我们这儿的大辈儿啊，也是我师叔，也是我兄弟啊，谢金。
这也是我徒弟，也是我女婿啊，李云杰。这也是我徒弟，也是我儿子孔云龙。主持人是我师弟，相声大师侯宝林先生的长子长孙，少侯爷侯震。我们给大伙儿唱一个德云社的小曲儿《大西厢》吧，好吗？次日清晨，辞别老高命啊！哎呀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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普救寺僧人都来送行啊！哎呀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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哎呀，办案人等我上了伯龙马呀！一心赶考，够奔东京啊！哎哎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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哎呀！走过三里桃花店呐、啊！哎哎哎哎哎哎哎呀！越过五里杏花营啊！哎哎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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呀！桃花店前出美酒啊！花婆前女儿花容啊，哎哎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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哎呀，花美酒美留也留不住啊，哎哎哎哎哎哎呀，十里亭坐定了崔莺莺啊，哎哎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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哎呀，好难唱的这叫西厢记啊，哎哎哎哎哎呀，愿诸位阖家欢乐福寿康宁啊，哎哎哎哎哎哎。